各位好朋友，大家晚安啊！那我非常荣幸有这样的机会，能够来到我们台中州来跟各位分享我在做研究当中有关胡乱提出州的相关严重的对于基本人权侵害的一个课题啊。那我本来我大概两礼拜以前有来过一次啊。那如果在另外一边，我本来以为是同一个情况。那我本来今天要想跟各位谈谈另外一个都市计划的议题，不过我想很多都是新的朋友，有一些是我脸书上的朋友，其实是非常的高兴能够跟大家见面。那我想还是跟各位谈谈很基本的土地征收相关的一些问题，好不好？我先从这开始。相关有这样的一个基础之后，那我就谈一般比较一般化的一些土地征收的一些概念。那有关南铁那个个案这个部分，因为自小老师他自己本身也是参与很深，那我想这部分就留给陈老师来帮各位分享啊。那我首先跟各位来谈的也就是我们一般知道有所谓的国际难民因为战争饥荒有所谓的国际难民。那有没有所谓的国内难民其实是有的那其实在学术界上对这个议题其实是很关切，我们一般用的课题叫做 DID Development Induced Displacement，displacement 是迫切因发展而导致的迫切。另外一个用语叫 IDPS， Internally Displaced Person。所以你只要上 Google 你把这几个关键字一打上去，你可以发现有很多相关的文献都会出现那一般这个是国际社会非常关注的。那台湾可能离开国际社会有一段时间，相对而言我对这个课题比较不是那样的一个重视那我们就会说DID 如果你把它定义成因发展而导致的迫切，台湾大概都是因DID 这个议题很严重。那我们一般把它定义成许多以增进国家利益或公共利益为名的开发计划，南铁就是个开发计划，桃园工程是个开发计划，苗栗大埔也是个开发计划那很多很多的开发计划那强迫许多人离开他们赖以为生的土地跟住家，致使他生活跟生命皆受到严重的冲击，好吧？这 DID 的意思大概是这个样子。那从这个定义就最关键的的一个词汇，就是什么叫做公共利益，好吧？什么是公共利益？我们很多的这个法令其实它的立法的宗旨都有公共利益这四个词，但一般我们都忽略什么叫做公共利益。比如说都市更新条例第一条有公共利益，土地征收条例第一条有公共利益。很多都是有公共利益这四个字那我们要问尤其是年轻朋友，这个公共利益如何来界定，谁来界定？现在最关键的其实是跟这个课题是有关系那我就刚刚有朋友说，其实台湾因为土地征收造成的国内难民其实非常的多，很多的案子，很多的案子。那这边因为时间上的关系，我就不一一跟各位介绍个案的内容那我相信苗栗大埔大家应该是算是熟悉的，对吧？那其实每个个案都有它非常凄惨的故事，非常凄惨。再来后龙湾堡，各位听过红乡，它的这边是种西瓜的地方，这是我们台湾农村阵线在帮助农民保护他们的农地我想这个个案是最成功的一个。不过他们上台北去抗争至少有14次要跟各位提。再来新竹二重谷
在球林交流道下去之后没多久，本来南科要设在这儿，也就因为他们抗争，所以才有台南科学工业学，好吧？啊，再来新竹福裕，现在是当红的一个个案，现在改名叫台湾知识经济旗舰园区，交大要去跟人家要无偿要40公顷，在什么地方？就在高铁车站的旁边，啊，新竹高铁车站一边是竹北，盖了很多的高楼，另外一边就是这里，你可以看到这一栋大楼，台大的大楼。所以啊，新竹县议会的议员对台大非常的感冒。你们当初公关侯瑞宇啊，那台大要来这边设校，怎么那么一大堆？现在只盖了一栋大楼，好吧？他现在呢，交大啊又要去跟人家无偿要40公顷啊，这总面积大概440公顷。OK， 那大家可能对面积比较没有那概念啊，我给各位一个可以做互相比较的，就台北大安森林公园是26公顷，好吧？那你就想想，你就要除一下，大概有几个啊？大安森林公园那么大啊。好，再来是新北市八里台北港啊，这个汪菊，她的婆婆啊，102岁，当然很可惜啊，这个啊2年前过世了，因为土地征收啊，这个汪菊啊，那汪菊是靠后面这一块绿竹林养活他们一家人，那你把土地给征收了。现在台北港那边没有厂商进去，没有厂商进去。OK， 机场捷运 A7， 各位听过吗？一标售，总共征收236公顷，结果盖合一住宅，叶世文就是因为这个案子被抓起来。另外一个是巴德合一住宅，来吧，叶世文再来一个，就这一个。啊，赵同雄来一个，就这一个，来吧，他收人家钱，对。他现在还在牢房里面，总共征收236公顷，几公顷用来盖合一住宅呢？只有10公顷，好吧，那是公顷。这个是会长徐玉红女士，好不容易把他们家给保住了，啊，保住了啊。那这是因为这个保住了，但是房子要稍微移个位置，所以在房子在搬家的时候，我们大概过去帮忙啊。所以这张照片非常具有它的历史的意义啊。那这个案子是全台湾历年来征收速度最快的，只有一年半啊。他那边的生活由彩色变黑白啊，为什么？这边有个预标售，各位听过没有？啊，预标售什么意思啊？因为当初为了选举，马总统要选举啊，所以要因为房价很高，所以提出了合一住宅的政策啊，那所以要快，一年半预标售，意思就是说土地产权还是你的。而且你家还在那儿还没拆，你人也还住在里面，但政府已经把你的土地把它标走了。啊，在中华民国，在21世纪，啊，竟然有这种预标售的一个制度。OK， 啊，再来中科三期啊，台中后里七星农场，好吧，那这个案子现在也还在争议当中，啊，厂房已经盖好了，开始在生产，它在进行环评第二阶段。所以你们觉得很荒谬吗？环评还没通过，但是他厂房已经盖好了啊。这一位可能不知道有没有人认识啊，彰化啊，鹿港反杜邦非常有名的环保的先锋前辈，免席林老师。好，像中科四期相思了啊，我们的阿峰跟淑慧对这个案子帮助非常非常的大啊，他们就在现场啊，总共征收几公顷？总共征收631公顷，请问各位用了几公顷？到目前为止用了2.5公顷，啊，记得这个数值啊，631公顷，只用了2.5公顷，啊，新北市淡海啊新市镇第二期，也是400多公顷，第一期啊第二期是1140公顷，1140公顷，啊，上面住了很多人哦，不是没有人哦。啊，第一期呢也是征收400多公顷，到目前为止用不到四成，结果他说又要开发第二期，那为什么啊？那我觉得非常的诧异的一个事情，令人不解啊。那这个几个案子都是还在进行式哦，哦，这都不是历史啊，都还在进行式。台湾工程这个历年来
如果真的让它增收，历年来面积增收最大，4791公顷，4791，你除一下有几个大学生你都能打，啊，4791，啊，那本他都要第三跑道，其实现在就有第三跑道，是海军的啊，这个航空基地就在这个，这个在中正机场的南边，中正机场南边哈、啊，这个基地是军用的，是黑猫中队的基地，各位听过黑猫中队吧？他现在要把这个基啊，你觉得很难想象，他要把现存的啊飞机场要把它废掉，这边未来要做高级的商业中心。然后呢，另外在中正机场的北边，另外在增收的6700公顷来做第三跑道，南边的这个跑道其实是很棒的，很棒，现在都还是可以堪用的，但是他把它废掉。各位知道这只兔子吗？啊，霍夫曼的玉兔，啊，最后他心情不大愉快，所以他就自焚了啊，所以得到啊天上跟嫦娥在那重聚啊。那我们当地的当地的艺术家啊，李文忠先生，他爸爸因为这个案子呢，喝农药自杀，啊，他也做了一个迷失的小熊，现在还在巡回啊，在展览当中，现在在苗栗啊，在展览当中啊，那这个是啊4791，是啊，等于这个面积最大，那这个也是进行式，因为我们这个案子将会是非常重要的一个案子，因为哇。我们在啊，因为苗栗大火事件，我们修改了土地征收条例，我们终于把听证会把它纳进去，啊，但是只是在特法令上，政府一直在抵抗，但是我们已经造成一个缺口，啊，以后凡是啊特定农业区征收，一律要办听证会。我们本来要求台湾农事这些本来要求，只要征收就要办听证会，其实这是原则，应该要这样才对，但政府不断的一个抵抗，啊。然后呢，啊，交通部本来只要特定农业区要办听证会，后来桃园市政府啊，还有一般我们的自救会，我们一般民间团体，我们都反对，我们要求全区要办听证，所以各位啊，即将在10月这个听证会即将上场，啊，都一定可以看到一些新闻，好吧？啊，首先是预备听证啊，然后再来开始正式的一个听证啊，好，那再来就今天这个个案。好吧，今天这个个案啊，那这个个案我就留给志祥啊，就这样。所以这我们台湾公司最近做了一张图啊，其实有很多很多的征收，其实还不止，还不止啊。那这我们的好朋友啊，礼拜一早上在宜兰啊，我也是这样，因为抗争才在啊，其实那个非常蛮突发的一个事情啊。其实他们是第一次上台给抗争，宜兰县东干乡的。他们根本没有经验，你可以看他们很害怕，懂吗？很害怕，连怎么拉布条都还不会，都还不会呼口号，呼口号还是我带他们呼的，第一次呼口号，跟志晓他们第一次上台北一样。台南南铁的朋友第一次上台北，我跟各位讲个笑话啊，他们在抗争，竟然是走人行道，是吧？人行道，啊，那个布条是这样。等于是谁看得到你的布条啊？人行道在稀稀落落的啊，在那走来走去。后来是谁跟他们讲，你们要走下来，要拉出来，记者才能够拍照？谁跟他们讲？是警察朋友。是警察朋友，有些警察朋友是好朋友。哎呀，你们要下来，要这么拉，要这么走，懂吗？那才有画面。所以他们第一次也都是没经验啊，对不对？啊，那就去交通部那一次啊，我就礼拜一看到宜兰东山乡的那些农民，就马上感觉，我就想到你们也都没经验，都第一次，都是庶民抗议家了。OK 啊，好，那我跟各位讲，台湾的征收很多啊，那大概是日本的100倍啊，我用这个啊，其实是超过100倍，100倍啊，那为什么征收那么多？大概有三个理由，一个历史的因素，历史因素我就不多说，因为过去威权的一个统治，因为过去有土地改革，啊，所以我们政府养成了坏习惯，啊，最重要的土地改革就耕者有其田，耕者有一田，我们征收了14万多甲，
后来所以改变啊，变成促进工业商业的发展，但是这个坏习惯一直不改。啊，我们的啊科学工业园区，我们的工业区，我们的加工出口区，对吧？这些土地怎么来？它才不能征收啊。还有一个很重要的，我们的新定都市计划区啊，好，那这个是跟各位提的啊。政府往往把征收当成一个非常便宜形式的一个工具啊，这是一个历史的因素。第二个跟各位分享，就是财政因素，就政府没有钱，没有钱怎么办？他又不敢加税，政府应该有税制改革，他又不敢，而且在新自由主义底下又不断的清税。那怎么办？没有钱呢？没有钱，现在都是用土地征收，用四地重划，台东市最多四地重划是四期，用地政的手段，我们称这个叫地政手段，来解决政府财政的问题，这个要求的下来，可以懂吗？啊，第一个跟各位分享，因为农地不课税，所以啊，在一个行政辖区里面有农地，对他的财政是没有帮助。所以尽量要把农地变成市地。什么叫做市地？有公告都市计划区就叫做市地，懂意思吗？啊，所以你一变成市地，你的啊地方政府的自主的财源很重要，都是跟土地有关。最重要就是三个啊，地价税、土地增值税，还有房屋税，好吧？当然，地方政府最主要财源还包括契税跟娱乐税。但最主要还是前面这三个，尤其是土地增值税跟地价税，可以吗？啊，可以啊。所以你有农地，啊，你对啊课税没有多大的帮助。所以各位，大家都想办法要把农地变成市地。所以另外给各位一个概念，当我在说土地征收很腐烂的时候，其实另外一个意思是什么？我们的都市计划区也非常的腐烂，啊。现在全台湾总共有438个都市计划区，438个都市计划区。我给各位一个数字，这监察院啊的一个官方资料，我们在这个438个都市计划区可以容纳的人口数跟实际居住人口数相差多少？各位知道吗？啊，可以居住的人口数跟实际居住人口数相差多少？相差678万。678万，很好记啊，非常好记。哦，那跟各位讲，哎，你看看空屋率为什么那么高？台中，我刚才啊，信荣跟我讲27%左右，全台湾平均大概20%空屋率。OK， 哦，那、啊、今天你看报纸又看到政府又在救什么？救房市，对吧？啊，这个我不知道要怎么救啊，不知道怎么救，因为空屋率实在太高了。啊，都市计划区里面闲置的土地也非常非常的多，啊，那这是一个非常严重的一个问题，好吧？啊，土地征收那么腐烂，另外一个原因啊，另代表的意思，我们的都市计划区的土地啊，我们都市计划区的啊拟定啊跟公告啊，其实也是太过于腐烂，因为大家都在虚报人口啊，各县市都在虚报人口的增量，然后就说。我这个地方要拟定一个新的都市计划区，结果你看呢，都是啊空在那个地方盖的房子，也变成啊很没有很多人进去居住啊，总共438个都市计划区，好不好？这第一个，第二个跟各位讲的一个很重要的，就是郝柏村担任行政院长的时候，在民国79年，就是1990年，他下个行政命令。凡是农地变市地，一律采取区段征收。区段征收，哈，所以这里涉及到一个名词，我们的征收很重要，当然有几类，但最主要有两类，一个叫一般征收，一个叫区段征收，好吧？一般征收就是政府剥夺你的财产权、土地所有权，然后给你啊金钱的补偿，这个叫一般征收。OK， 南铁就是碰到一般征收。区段征收就多给你一个选择，你要领现金或是领地，我们把这变成政府跟民间的土地合作开发事业，啊，我这边有写啊，但把它故意把它定义成啊政府跟民间合作的土地啊开发事业，然后呢，我们一起开发农地变成建地，然后呢啊你以后你就领一部分土地回去，
那领回去的土地我们叫做底价地，好不好？底价地啊，底价地啊。所以区段征收完了之后，为什么区段征收那么多？前面有我给各位那么多的照片，大部分都是区段征收，大部分都是区段征收。因为区段征收完之后，土地大概分成三大类，一个叫底价地，大概占40%，再分回去给原来的土地被征收人，懂意思吧？这第一大类。第二大类叫做公共设施用地，因为你要马路啊、市场啊、要学校啊，对不对？这边大概占30%上下，这都是经验值，这都可以改的哈。啊，40%那是法定规定啊，但是纵然是40%，它还是可以做手脚哈。OK， 好。另外，所以你减掉40%，再减掉30%，剩下还多少？还剩下30%，对不对？那30%那个名称我们就叫做配余地，分配剩的土地。那这一30%土地就变成政府的了，政府就拿来标售，可以吗？政府就拿来标售，所以政府现在用这个方法在解决他的裁员。刘正宏他很糟糕的一个人，但他有时候还蛮诚实的。苗栗县议会议员当场质询他，问说苗栗大埔你可以帮我们县库赚多少钱，他公开的讲，在 YouTube 上面可以找得到，他说大埔可以帮我们苗栗县至少赚20亿，那个钱怎么来？20亿怎么来？就是你征收了私有的土地，而且大部分都是农地，对吧？然后呢，大概有其中大概30%就变成是政府的，政府就拿来把它标收，可以吗？好，我们就不循正途在做了，对政府来说，这样听得懂吗？听得懂哈？要区段征收啊。另外呢，第三个就是一般征收也备用，为了征收完之后后续的土地开发，我想这个部分哈、啊，这个陈志耀老师等一下跟各位讲，自己的好的地自己不用的，自己的好的地自己以后留着，自己以后要进行土地开发，然后来征收私人。啊，其实这是不符合法令的规定，不符合法令规定。那这部分就留给他哈、啊。另外一个因素就是政治的因素，这个讲啊，啊，如果讲啊，因为我们地方派系基本上都是在做土地跟土地开发相关的事业，啊，有一些学者专门研究台湾的地方派系，比如说台大国发所陈明通教授，以前的老师叫施威权老师。啊，他也就是说90%以上就是说都是跟土地开发有关。陈明通老师讲的啊，比较客气一点，到70%以上都是进行土地开发。啊，为什么？啊，为什么？因为很好赚。然后呢，政府所花的成本也非常的低。我只要把都市计划图稍微改一改，对不对？我中央政府我也不用拿钱出来，我就可以创造出很大的一个利润。所以都市计划特别重要哈。其实我们今天谈土地征收，其实跟都市计划有很大的关系。如果等一下有时间，我们再来跟各位分享。我本来现在跟各位谈都市计划，如果有时间再跟各位讲啊。那都市计划跟土地征收有很紧密的关系，因为都市计划是土地征收计划的上位计划，它是它的上位计划。都市计划变成什么？有权无责。土地征收计划变成什么？有责无权。我们现在台湾的长期以来的状况是这个样子在运作，好吧？好，那都市计划是非常值得大家关切。在台湾现在，都市计划变成是什么？政治利益交换的场域。啊，都市计划变成什么？啊，都市计划啊，变成是拉拢地方庄脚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工具。OK， 啊，那这个是这三个理由。历史因素、财政因素还有政治因素，但是最重要的是它却剥夺了人民的基本人权，造成了国内的难民，好吧，这是非常关键的。因为一个很重要的观念，土地征收的问题是基本人权的问题，长期来我们都故意把它误导成什么金钱补偿的问题。来，政府就说，哎，我给你钱了啊，给你钱好，你就要搬家，其实不是哦，啊，土地征收是个基本人权的问题 ，DID 在谈的也是一个 human right， 我们一定要从这个角度切进来，才能够
真正把这个问题把它看清楚了。我们长期以来政府都把它误导变成什么？是金钱补偿的问题。当人民在抗争的时候，就往往再度的来污蔑他们，再度的谴责他们。哎呦，这些人都不会为了大我来牺牲小我，这些人都是钉子户，各位听过吗？钉子户，这些人都是死要钱，对吧？啊，人家根本就不是要跟你要钱。人家不听讲，为什么？因为土地的意涵非常多，而且土地意涵当中一个很重要的，它是跟我们人类是有很紧密的连接。土地往往就是我们的家，它是我们主观认同的地方，这很重要哈。土地是我们主观认同的地方，啊，这个不是用金钱可以衡量的。但是我们故意，政府为了求经济成长，往往故意把这个部分把它忽略掉，所以我往往土地征收都把它误导成。从我大学的时候在学，啊，都把它误导成好像金钱补偿，啊，这给他多一点 ，OK， 那应该土地征收啊，人啊这个被征收户就不会出来抗争，那其实不是这个样，他们根本不是要跟你要钱，他们要的是什么？把他们的家把它保住，啊，这一点很重要。所以，当你把它界定回到原来它应有的位置。土地征收这个基本人权的议题的时候，我们从学术界，啊，我们就在问，那土地征收，啊，如果他真的要施行，他必须具备什么要件？我想这一章很重要，就我们学术界在谈的 ，OK， 啊，我们宪法第十五条有说，人民的啊生存权、工作权、财产权应予保障，但是在二十三条又说什么？可以有一个排除的例外啊，那就是什么？要增进公共利益或紧急避难啊、危难的情况。那我们比较关心的就是增进公共利益的时候啊，可以有不同的一个做法啊。所以我们根据了很多大法官啊的一个解释，尤其最重要的409号啊解释文，还有很多的这个最高行政法院相关的判决。好，我们跟各位讲，我们大概有这六个要件，非常的重要。第一个，一定要是法律形式的规定，好吧？法律有规定啊，这个法律法的原则、合法性的原则，这第一点。第二点，一定是要增进公共利益。那问题就来了，什么叫做公共利益？我刚刚在第一个 DID 的定义，我就问各位，什么叫做公共利益？我们台湾一直到现在。我们公共利益是如何来界定？如何来界定？我们都是由委员会，啊，由专家学者，啊，还有行政官僚，非常少数的人所组成的委员会机制，在决定我们国家的公共利益。就谁在决定？叶世文在决定。谁在决定？另外一个叫徐志坚，对吧？他们在，我跟你讲，真的是这样。极少数人在决定，都委会人数多少？地方大概21个人，中央几个人？中央内政部都委会27个人，就是21个人、27个人在决定我们国家的所谓什么叫做公共利益。但是他们真的懂那么多吗？刚刚主持人跟我讲说，啊，我是专家，其实我现在对专家这两个都很感冒，很担心，很敏感。因为专家往往变成什么？就专门在害人家。真的懂那么多吗？真的，我虽然啊，有教授的头衔，我有博士学位，我也写了很多的文章，但是我真的坦白跟各位啊朋友讲，我没有懂得了那么多的，我也必须去学习，好吧？我们台南这个案子，我也是。啊，不断的跟当地的自救会的朋友在学习，才知道里面的真正的一个这个原貌。其实每个个案都是有很丰富的那个历史的底蕴在那里面，我们一定要去充分的一个了解。像礼拜一宜兰县的东山乡那个个案也是非常的丰富，当地的居民当然拜托都委会的委员，你们能不能今天先不做决定，你们能不能到我们那边去看一下？来先看一下，了解一下，再做决定可以不可以？但是不被采纳，礼拜一第一次开大会，马上做决定，原则性通过。OK，
这让人非常的遗憾。所以公共利益是怎么定义？尤其是我们现在进入二十一世纪，我们公共政策里面对于所谓的公共利益如何来决定？其实这是我们研究都市计划或研究公共政策最核心的一个课题了。啊，所以我们台湾公证件在三年前修法，要求要举办听证会。啊，听证会什么？透过啊，在公平、公正、公开的沟通，平等资讯完全的一个公开，对吧？听过听证会，有问有答，彼此之间的讨论，而不是一个有权，一个是没有权，一个完全不把资讯透露给另外一个社会的一个弱势。你可以发现，我前面几张照片，大部分都是农民，你会发现，璞玉、湾宝、相思寮。啊，中科三级、中科四级，你们发现都是农民。相思寮那个阿乱姨跟我们讲，他只要接到彰化县政府的公文，那个信，因为信都是用牛皮信封寄来的，他只要收到一封，他大概两三天就睡不着觉，因为他根本看不到，懂意思吗？这个都是权力不对等，资讯不对等。啊，在这种情况之下，你应该要帮助他们。啊，让他们有一个公平、公正、啊公开的一个机会，来跟政府表达他们的一个心声，啊，来表达他们的一个诉求。但是我们现在基本上认为什么？他们是，啊，是无知的一群。我们由这些专家学者、由这些教授、由这些官僚来帮他们做决定。但是各位想一想，他们真的那么厉害吗？尤其我年纪越来越大。那些当委员的，其实我都很认识他们了。我真的很怀疑，我真的很怀疑他们能够懂得了那么多。他们凭什么？就像张三武大哥常常问我，他们凭什么决定我们的生死？这句话啊，他在生的时候常问我，老师，他们凭什么决定我们的生死？哎，现在真的是这些委员在决定人们的生死，凭什么？凭什么？啊，哎，大家都是人嘛，啊，拥有博士学位、拥有教授头衔就可以决定人家的生死吗？不应该是如此，好吧？所以我们现在要求公共利益应该是大家共同行塑的，大家一起来定义。哦，这点很重要。以往都是委员会，一直到今天，台湾的公共利益，尤其都市计划，公共利益都依旧有少数人在做决定。跟解严之前完全一模一样，所以各位朋友，尤其年轻朋友，你真的觉得台湾已经解除戒严了吗？其实，在这一部分没有，都市计划法重要的现在的现行的都市计划法，虽然经过修正，但最主要的雏形都是在民国62年定下来的。区段征收，底价地市区段征收是民国75年定下来的。都是在民国76年解严之前定的，我试问各位，解严之后有改变吗？没有，而且还变本加厉，不断的在用。啊，这个跟各位分享一个哈，啊，都市计划是跟我们人们生活息息相关，啊，息息相关，啊，所以一定要特别注意。其实我的同事跟我讲。台湾大概每15家庭就有一户，15家庭当中就有一户会碰到土地征收，啊，所以我深深的祝福大家，啊，祝福大家，啊，苗栗大埔张耀煌是第几次碰到？他不是第一次哦，张耀煌那个房子是第几次？第3次，啊，第3次，第二个马路拓宽，一盖盖的拆倒，一盖盖拆，一盖拆。在新竹有一个R1道路，那个地主哈，啊，陈大哥是第几次被征收？他的家族第几次被征收？第7次被征收。我刚刚跟各位介绍一个璞玉计划，为什么当地居民那么激烈的抗争，永远都不妥协？为什么？因为他们大部分都是第3次被征收，因为已经被骗了2次了。哦，璞玉计划，刚刚那个啊，高铁车站那个啊，他们已经被骗过了。一次被骗，你还可以说我傻；2次被骗，你还可以说我笨；3次被骗，嘿嘿，抱歉了，哦，我跟你拼命。现在大概是这个样，因为基本人权就是生死的问题，一定要这个概念啊！基本人权就是生死的问题，就是跟你拼命的。
就是跟你拼命啊、哦！那这是跟各位提的啊、哦，所以我们现在要求，我们国家的公共利益、公共政策的公共利益、都市计划里面公共利益、土地政策里面公共利益，应该要由听证会来决定，这一点很重要啊、哦。而我们台湾现在正在面临一个啊学术的用语叫典范地移啊，啊典范的移转，从委员会要地移到听证会的一个关卡。因为桃园工程是第一个要举办听证会，从今年十月开始，可以吗？我们现在是面临这个，那台湾就被蹬滚了，很重要，就被蹬滚，对吧？那我们大家共同帮忙回蹬轨，回蹬轨啊，蹬轨之后，对我们国家啊，不管都市计划、土地征收或公共政策的制定，一定会带来非常大的一个正面的一个效果。所以南铁现在也要求应该要举办这个听证会，也就是我们一定要履行，也就是士林文林院那个案子，都更也一样，都更也一样，都更促成了一个什么709号解释文，709号解释文宣布都更条例有三个条文是违宪，其中很重要的就是第19条，都是更条第19条，啊，它的关键在哪？就是你形成公共利益的程序是有问题，所以我们这个。背后由听证会来追公利，背后一个很重要的观念，一定要履行正当行政程序，这一点很重要。我们以往我们的施政都只给你强调实质的目的，我们台湾过往都太过于忽略行政的程序，所以这次柯刚，我们这些年轻朋友非常勇敢地站出来，他们常常会讲一句话：没有程序正义，就没有实质正义。对吧？哎，请问一下哈，你这个解释文它是哪一年颁布的这一个听证会？709号解释文，大概2年前4月23号。2年前。对，4月23号，都市更新条例啊，三个条文被宣布违宪，网络上早就马上可以找到。啊，你看四字D709，709号。OK， 好，好，第三个一定要必要性的前提，以苗栗大埔为例。哎，它的工业区闲置还600多公顷，还600多公顷，啊，你凭什么再来征收呢？各位懂这意思吗？啊，那南铁的一个个案，等一下您说好了哈、啊。再来比例性前提，比例性前提很重要，就是啊，行政程序法第7条，一定是以损害最小而为之。一个观念，我们常在讲。土地征收是尚方宝剑，土地征收就如同啊金庸武侠小说里面的倚天剑跟屠龙宝刀，不随便出鞘，不随便出鞘。但是我们现在把尚方宝剑跟宝刀拿来当菜刀，你天天在那边砍，懂意思吧？天天在那边砍，真的是这个样子啊！土地征收不随便用啊！我在美国念书。啊，一段的时间，啊，我总共在美国待了9年，我很诚实跟各位好朋友报告，我在我的生活周遭里面，我从来没有碰过一次的土地征收案。我学这个东西呢，但是我学的大概在巴尔的摩比较远的一个地方，在别的州，好不好？从书本上看得到，但在我自己的那一周，我的生活周遭。我没有铺到一例土地征收，对吧？好，这也跟各位讲，好，但是非常少，一定要是损害最小而为之。好，第五点一定是最后迫不得已的手段，你能够先去买啊，协议架构吗？对不对？但是我们政府现在协议架构，政府跟你讲，哎，有啊，我有协议架构这个条文的规定啊。但我跟各位讲，政府的协议架构都是骗人。我们政府到现在都很不诚实，懂意思吧？协议架构什么？它的价格就只有一个。协议架构意思什么？我们价格可以谈嘛？大概当画盘拉片，你出十块，我出十块，小舅对吧？以上，大家可以来谈价格。协议架构应该这样可以谈嘛？对吧？但我们政府的协议架构是只有一个价，不二价，啊，那个价格是什么？就征收的价格。啊，你说这有什么协议价格？协议架构，所以每次协议架构大部分都是不成的，啊，它主要要达到一个什么？协议架构不成，所以要土地征收的这样的手段啊。好，你也可以用公有土地来交换啊，以地易地啊，
对不对？为什么不能够一滴一滴呢？你是不是能够用重化的方式？我跟各位举个例子，我在当系主任的时候，邀请两位德国教授来系上访问，巴伐利亚邦的一个学者，慕尼黑工业大学的学者，我们就特别问他土地征收的一个问题。他说巴伐利亚邦还有土地征收相关的法规，但基本上我们都不用，已经二十几年都不用，我们都用重化的方式，用一滴一滴的方式，他们平常就有土地储备制度，那我问了，用几倍的土地来换呢？哎，听讲你会吓一跳，用五倍大的面积来给你换，而且换更好的地方给你，可以吗？五倍啊，五倍啊，好，第六，只有你符合一二三四五，最后才会进入到完全补偿跟安置，懂意思吗？这六个要件都必须要符合，缺乏一个很抱歉，就是对基本人权的侵害。OK， 一定要符合这五个之后，最后才能进到第六个。那我们现在政府都跟你谈几哪几个？政府都跟你谈一跟六。法律规定我可以征收你啊。OK， 那我就开始在谈补偿了。现在拿铁这个案子，你将来会很气哦。那个程序都还没走完呢，都市计划还只在台南市都委会通过，还没送到中央哦。土地征收的程序都还没开始启动哦，他已经就开始叫人家是拆迁户了，然后开始就要安置人家。你不觉得可以这么做吗？可以这么21世纪的，都市计划程序还没有走完，土地征收程序还没有开始启动。然后呢，台南市政府就说你们就是拆迁户，我要把你们安置。你不觉得很荒谬的一个事情吗？好吧，好，所以我特别跟各位在我的今天的报告，因为时间上的关系我大概给各位三张 PowerPoint 那第一张就 DID 国内难民的概念，第二张为什么不但征收那么严重，三个理由那我们学术界，我们在谈土地征收必须具备的必备要件，就是这六个，好吧？我希望我今天的分享可以让各位清楚。那我简单先回答一个。对不起啊，我那，因为我对这个内容不太懂啊，就是说，你现在讲这个形塑出这个六项重要的前提要件，它是代表法律呢，还是说它只是一个说明文而已？就是说。其实就不存在，它只是一个条件而已。其实是法律。那法律，它这种东西有法律的条文吗？有，已经有法律的条文。有法律的一个条文，我这个是根据法律的条文，最后把它整理出来的。有一个这个大法官释字409号，还有很多最高行政法院的判决。那我可不可以建议你把那个行塑出六项重要的前提要件把它？更正为行塑出就是说有效的法律要件。Okay. 这样我们看的时候才了解说，我们现在得到的资讯是什么？我们得到的资讯是未来式，还是现在式，还是过去式？我们不清楚。OK， 谢谢你的建议这个都是有法律的一些文字在里面再跟各位讲。那我想我就先分享到这儿，等一下有问题我们继续再谈，可以吗？那再来我们就。欢迎陈老师，好不好？我们给他一点掌声。选一下怎么用？其实刚才信龙在我们吃饭的时候，有跟他们几位聊天一下，聊到流民船。然后呢，因为我前一阵看一本书。提到流民船在中国建第一条铁路，就是那个塘沽铁路。那个时候是慈禧太后的时候，那时候李鸿章就上了一个奏折，说要盖这一条铁路，一定必须要拆最少的房子，征收最少的土地，才能够盖这条塘沽铁路。所以，我们今天台湾铁路地下化在谈的这个土地争议的这个概念，事实上在清朝。就有了，那我们在21世纪，我们现在还为这件事情在
奋斗。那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这是一个怎么样子的案子？其实铁路地下化在民国1980年的时候就开始规划了，1984年的时候就已经有第一个计划案跑出来。那本来的那个设计呢，其实就是全世界的铁路地下化都是这样干的，就是我们把那个地下铁的铁轨放在本来的铁轨下面，这全世界都是这样干的，因为这个样子能够减少对老百姓最少的侵害。好，那一直都是这样，当地老百姓也都知道是这样子。好，那一直到1998年的时候呢，那个时候他们就整个计划改变，那时候老百姓并不知道。一直到101年的时候，这些老百姓收到了一个通知单，才知道说，哦，原来你变成这个样子，变成怎么样子呢？他本来的永久轨道下面以后不会有地下轨道，他把地下轨道搬到东边来，那东边现在是老百姓的家，好，所以也就是说他把轨道搬到东边去，那本来那个地方呢就空下来了。 OK， 那空下来是要盖什么东西呢？好，所以简单比较一下两个版本，85年，对不起，这是84年，这是本来的那个火车轨道。好，那他施工的方法就是因为必须要你施工的时候仍然在火车要通行嘛，所以呢，它就往下挖。那这个时候火车要通行，它就在东边的地方呢跟老百姓借土地，然后盖一个临时铁轨。那个当这个地方盖好了之后呢，火车自然就可以跑下面，那这边的土地呢就还给老百姓。这个叫做租用。就征用啦，这不是征收，是我施工那几年我就跟你借土地，用完了我还给你，就是85年的时候。然后呢，再加上因为事实上如果您到现场去看的话，这个铁路旁边是有巷子的，所以老实讲它腹地还蛮大的。那个在那个时候其实85年的时候，其实我们去查计划，你会发现它只需要征收0.23公顷的土地。那要拆多少房子呢？总共要拆那个0.86公顷的房子。注意这个数目字，等一下我们会做一个比较。那接下来，当他说要变成铁路动力的时候呢，他的想法就是，以后呢，我这个地下轨因为用在老百姓的家这个地方，那自然上面就不能盖房子了，所以他用土地征收把这一块土地征收走。那这一块呢？就整个都是空下来的。那空下来的这个地方做什么用途呢？政府说法反复不一。好，那但是我们知道其实他们就是要做开发的了。那这整个他的计划的过程是84年，就是我刚才讲的那个案子。然后呢，他在85年的时候就通过那个案子的环评，所以这个案子呢是永久轨在本来的轨道下面的哦，所以这我们叫它叫做非东离岸 ，OK。然后87年的时候，台南市那个火车站被定为古迹嘛，然后96年的时候，他们根据前面这个案子呢做些修正，那修正完之后，这时候铁轨仍然在本来的那个铁轨下面哦。然后98年的时候，突然跑出一个东移，然后呢，98年的时候呢，他再去那个。因为之前这个案子已经通过环评了，对不对？所以他只有做一个环差分析，然后就通过了，然后先是合并，然后101年之后要拆迁。OK， 那比较一下两个版本，那个84年是黄色的，84年需要征收土地面积就0.23，拆除面积0.86，98年就是东移版，要征收土地是5.14公顷。拆除面积是那个，对不起，这个也写错了，应该是也是5.14啊。OK， 所以呢，基本上面的状况就是，刚才有一个朋友他问到说，那为什么不直接弄浅墩的方法？你是说直接在下面挖嘛？那个方法叫做浅墩法。好，那首先介绍一下我爸爸，我爸爸是那个土木技师。
他从前是盖那个维修水库的，然后做一些皮塘，所以他其实这些工程技术的名词啊，各方面他也都蛮熟悉的哈、哦。那老蒋，当我们碰到政府的时候，他就是喜欢拿这些工程技术的名词来糊弄你，什么前盾法，什么明挖覆盖法 ，OK？ 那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明挖覆盖法就是我搬过来，然后我直接往下挖，或者像这个地方，我搬过来，啊，对不起，土地征收，然后我直接往下挖，我上面在施工的时候是空的，然后我整个施工完，我再把它填起来，这叫做明挖覆盖法。那前盾法就直接在下面跑。那老实讲，你说这种工法跟你说这种事情要不要东移，跟什么工法有什么关系？一点关系都没有。你不管前盾法还是明挖覆盖法，其实都跟它的路线一点关系都没有。85年，对不起，85年跟98年一样都是明挖覆盖法。OK， 都不是前盾法，都一个是不需要东移，一个是前盾法不被接受吗？因为没有必要，为什么要去问？我们今天的重点，我必须要强调一件事情：我们这些老百姓、死老百姓们，我们不是政府，好，所以呢，我们没有办法去规划一个更美丽的前景。比如说，哦，那是不是要高架？那是不是干脆不要铁路地下？那要不要把这个路线干脆那个走在比如说高速公路下面，诸如此类的？我们不是政府。所以我们只能说，但是你为什么不能够形成一个议题呢？形成一个，哎，好，这就回到他这件事情，老百姓要发声不是一件那么容易的事情。老实讲，我们这么简单的一件事情，我们要把它讲清楚，我们讲了3年，都不见得讲得清楚了。虽然说我们非常非常有道理，更何况你要另辟战场去开发一个另外议题。那我要回应的就是说，其实这是市政府，他就一直在利用这件事情，他就在外面打说啊，台南的地质没有办法弄前盾法，所以必须要铁路东移，是吧？那我们如果又现在跟他讨论说啊，其实他跟前盾法啊怎么做之类，那我们就陷入那个陷阱，因为其实要不要东移跟工法一点关系都没有。OK。怎么会没有关系？我还是弄不懂，因为我经历过这样的东西啊。好，因为在那我先说一下，如果说是要明挖覆盖法，像是这个东西，我就先征用老百姓的土地，铁轨先搬过来 ，OK， 往下挖，对不起，往下挖是叫做明挖覆盖法，所以这个要不要铁路东移？不是，我要讲的意思是说啊。因为我经历过这样的事情，所以我可以讲这个事情。因为在7、8年前啊，在温哥华，他为了办这个冬季奥运，所以他弄了一个捷运，他是同时施工，就两个方法在施工。一个方法就是在平面道路，因为本来它是一个对列道路，所以他封锁一个平面道路，就是只用一边的道路，另外一边就是做那种明挖覆盖，那当然是上面是空的了，对不 对？如果房子当然这样。OK。好，他到了一个地点之后，碰到房子怎么办？潜下去。OK。他就潜遁。那是因为在加拿大，他们想要去拆老百姓的房，他们觉得老百姓的房子是必要财产，但是在台湾不一样，你知道吗？可是为什么不能够从这样的议题去了解？我们有诉求过 ，OK， 我们有诉求过说为什么你一定要拆老百姓的房子？但是其实今天光光我们去诉求说你不要东移，我们现在已经关系公和心美。老实讲，我们这些老百姓真是善良的一群老人啊，这些人都愿意说好，那你因为政府说他工程技术不行，政府自己说他工程技术不行，说在台南什么，因为其实从前96年有一度他们也规划这个什么明挖覆盖法，然后他们也说可以，然后来又说自己那个台南地质怎么样，你不行，我们就说好啦，你就你那个这个政府，你真的觉得你工程技术不行，但是你弄明挖覆盖法，你仍然不需要铁路动力呀、啊，是吧 ？OK， 所以我们今天的重点是在于铁路要不要动力，而不是在于我们要采取明挖覆盖法或者是前盾法，因为你去跟他要求前盾法，那个是更容易被他抹黑，更容易被他，我们更没有办法去彰显。我不了解，就是这个
你这个讲法我真的是不了解，因为钱顿华既然都可以，我了解可以做英伦海峡，我们是一般老百姓，所以我们可以理解政府。他不是一般老百姓，政府的话语权比我们强大。政府也是人民形成的啊。不好意思，他们不自己不这样子觉得。我是觉得是说，我的看法是说，是啊、当然就是说东一板也是不好了，只是说我觉得说好的方法为什么我知道不会去对，不愿意去形成一种不好意思，这个我没有能力去形成，我们那些老人没有能力去形成。OK， 如果您有能力去行政，我非常不好意思，那个我打个岔吧，对大哥，因为可能你有特殊的经验要表达，那我们是不是让讲者先把他的全部谈完，我们最后还有时间？哦，没有，我不是想表达说，我只是说我见过这样的东西，但是这个为什么不在这个里面的一个？对，因为这种争议是不会结束，没有错，刚是不会结束，这个工程上面根本就没有争议。铁路地下化根本就不是一件复杂困难的事情，完全不是。铁路地下，你说那个英法海峡多久了？搞多久了？多久前就弄好了？所以这完全不是工程议题。我建议我们继续往下走，好吧？好，因为后面可能还有更有趣的东西。所以我可能要不好意思，速度可能要快一点。结果我们去查资料啊，结果发现就是说，哎。金监会呢就把这个案子定义成以铁土地开发率回馈回到运输建设的示范例。好、哦，然后毛志博也都讲了，这个南铁地下化是活化台铁的资产，然后偿还债务的金鸡母。OK， 在事情刚发生的之前，我们知道的时候是8月27号，他在当同样一个月8月11号的时候呢，那个你就可以看得到。市政府呢开始要把沿线的闲置公有土地招商，哦，那首先就是小东路以北的，就是这个台铁的土地啊，还有南台湾在那个生产路的附近的土地，好、哦，好，那你可以看到他们规划出来的那个土地是开发率在512亿，其实我们算起来都不止啊。那你可能会觉得奇怪，这莫名其妙，对不对？本来不需要东移的，为什么需要东移？政府在面对我们这样质疑的时候，他的说法是什么呢？他说：“因为工程，因为你没有办法弄那个泥洼覆盖，那个什么前盾法，所以你必须要弄泥洼覆盖。因为弄泥洼覆盖法，所以你必须要铁路东移。然后因为要保存古迹，所以你要铁路东移。因为铁路火车会翻车，所以铁路要东移。他搬了一大堆理由。那等一下我们可以举看看说他们搬出来的一些数据，其实后来我们这些老百姓。”老百姓们就真的去查那些数据，然后我们发现政府全部都在胡乱。好、哦，那这个地方我秀出来了，这一份是一个会议记录。事实上，这是我们现在查到最早他们开始铁路东移的一个原因。这个是谁提的呢？台南市政府他开的会议，然后由台南市政府的地震局他们讲的，为了考量经过完整，还有财务的方面的考量。他们赞同，他们希望台南铁路的东移方案、哦、才能够保留接驳的完整，以及第二期区段征收的办理较为可能。OK， 后面呢就是说什么开发比较有那个具体性诸如此类的、哦、然后呢，铁工局呢他就说、啊、如果台南市政府想要往东移的方向去规划，没关系，回去我们讨论讨论看。所以从这个里面的讨论，这跟工程土质。有什么关系呢？一点关系都没有，这纯粹就是土地开发。哦，后来交通部铁工局补了一个文，铁南市政府说，哎，台铁经营其实不是很好，我们靠收票呢，已经没有办法去弥补台铁亏损了。所以，既然这个南铁要做这个土地开发，请你们到时候进行土地开发的时候，不要非常卑微的，他说不要忘记能够协助维护台铁的利益。OK。所以这跟铁土地那个什么工程技术有什么关系？一点关系都没有。好，我们从这个文件里面，根据1998年核地嘛，它里面就讲说，哎，这个里面的那个土地开发呢，要根据一份文件叫《台南市都市缝合计划》来整体评估。那我们就去查《台南市都市缝合计划》啊。那当然不是说有查到第二阶段区段征收吗？因为我们就去看到在。实在是不大会用这个，我们就看得到，
在我们知道的那一年的附近那几天，林清龙、铁光举跟陈大他们就在那边开了一个会议。OK， 讨论就是南铁第二阶段的事情。他里面没有说是要区段征收了，但是他们就开始谈那个范围，然后要怎么样，开发。等一下我们可以看到一些图，他里面有提到说，从柴头港一直到那个生产路，然后呢，两侧各100公尺，总共会有197公顷。也就是说，老实讲，我们只是第一只白老鼠而已啦，后面可能会有更大规模的事情会发生。那但是其实我觉得我们今天已经把这件事情弄到很多人都知道。那当然我们是非常辛苦的，这些老人受到非常大的精神的折磨，但是我觉得其实第二阶段他如果要跑下去，他真的要面临更惨痛的代价。那这个是里面的计划书，你会发现，有很多，有很多，那个铁路两侧啊，都是什么豪宅区啊、商业区啊、住之类的。OK， 这是他们规划想要的。这边有一个在台南市古都有一个巴洛克广场，您只能说他们的品味实在是太高。OK， 14公尺，14楼，然后这是10楼这样子。OK。那其实从这个，这是我们查到的这个台南市政府的一些，不好意思，一些土地开发方式的一些文件啊，我们知道其实台南市政府是这个东宜岸的主要土地开发商。那赖清德是利益重新分配的人，虽然说本来的土地可能是属于伟人后，像是台铁或者是其他的单位。OK， 好，那。我很快的，我们必须要进入下一个想讨论的议题。好，这是高峰 X 讲的。其实南铁现在正在经历这样的事情。其实我们现在回想一下，政府什么时候敢去做一件事情，什么时候不敢去做一件事情，其实跟我个人的看法，我们讲跟法律什么一点关系都没有。因为政府，我们刚刚看徐老师的那个 presentation 里面。政府干了多少？其实实质上面是违法的事情。那政府对什么东西 care？ 政府其实对于老百姓，对于那件事情，觉得对与错的程度是关心的。只有这样子。我举个例子，30年前，二十几年前，那个反核式的人呢，可能会被很强烈的冠上一个那个反对开发、反对经济发展的帽子。但是今天，你觉得核四会继续盖下去吗？我觉得今天反而是已经变成一个全民共识了。好，那你会说，那20年前被冠上了那帽子的那些人，他们当初跟现在的人去反而是他们是做同样的事情了。但是我必须要讲，这个社会意义不同。我必须要承认，20几年前在反而是的这些人，他们更对这个社会可能有更，也许我们可以说是有更明显的价值在里面，但是那个时候呢，政府就赶上了后面来，对不对？我是说针对核四这件事情。现在呢，他如果真的要去改核四呢，我觉得那个可能2、3个国民党都被换掉，是吧？所以我觉得这个基本上面就是政府在测试老百姓，我们对于特定议题的认识的程度有。那老百姓会怎么样去对一个议题有所认识？事实上，我们大部分的人，我们现在接受的资讯就是电视、名嘴的讲话、报纸，就这样，然后朋友互相的耳语的传播、网络。但这些东西其实很大的一部分是形塑在，其实我这样子讲可以听得到吗？因为我觉得这个空间不大。哦，不好意思。好，所以呢？我要讲的是说，因为，现在一般老百姓对一件事情的理解，其实有很多是基于我们从前的所谓的成见。那你一般的成见会觉得什么？你一般的成见，其实政府一直在利用这些成见，说这些抗争者，他们其实抗争的目的就是为了钱。然后再灌输你另外一概念，其他人都同意，只有这些人不同意。这些人是反对的少数者。
OK， 所以呢，因为他们是少数者，所以呢，他们的反对是没有道理的。第三个会说，这是公共利益。你看大部分老百姓都支持我的做法，所以你们这些人的抗争是没有道理的。另外一个部分可能是南铁的一个比较特殊的地方，就是我的形象很好啊，我不是刘正宏我长这样子，刘正宏长这样是吧？那我形象那么好的状况之下，我怎么会做坏事呢？另外一点可能也是南铁这个地方的特殊性，我是民进党的，我不是万恶国民党，我不是大家在这一波要打倒的万恶国民党的那个风潮里面的那种人啊，所以你们怎么会来怀疑我做的事情？所以当然我做的事情是对的。那所以其实这个也是南铁这个案子，我们在抗争过程里面，我必须要说是我们碰到的困境之一。这个困境就是，其实我们并不在这个所谓打倒国民党的风潮里面，所以我们不见得会那么受到这个社会的普遍的支持。但是回归到我刚才所谈论的有关于核四那个案子，我们当去想想二十几年前反核四的人，他们今天在今天对于这个台湾的社会的意义是在哪里？其实某种程度上面，我会蛮骄傲的，就是说，我们今天也许这些老人们，包含我们是某种程度被迫去站在这个位置去进行这个抗争，我们受到的压力非常非常的大，但是。而且我不见得受到绝大部分的人认同，但是也正是因为如此，更彰显了我们对台湾这个社会的意义。那我们做事情就更有价值。那我们在这件事情的经验就是，其实一个谎言是需要更多的谎言才能够掩饰的。好，那徐老师说，就是他曾写过一篇文章，请用公理正义来说服我们。那我们来看一下赖清德曾经讲过几个谎言。第一个谎言其实还蛮白目的，他说铁路从来没有公益过。那其实我们刚才看了前面的那些文件，你也知道，根本就我不知道他为什么想这样，因为这是 很明显的谎言。OK， 但是我们回过头来看，2009年他说什么呢？他说铁路动员会引起，那时候他是立委，好，那铁路动员引起里面拜托那个铁工局重新评估。OK。2011年的时候，然后是我甚至讲，动物只是选择之一，因为老百姓反对，所以我们会选择原地地下化。2014年以后呢，他说，他又开始玩话术，他说，你们抗争不到，你们抗争什么？84年版跟96年版以及98年版都是在东侧施工啊，但是我们如果看刚才那个图，都是在东侧施工，但是意义不一样啊。84年跟96年版事实上是不需。就是那个在东侧施工，那只不过是施工期间，但是没有要征收人家那边的土地啊。98年才变成功，你要征收大量的土地啊，是吧？症结点是在于土地征收的必要性，而不是说在哪里施工啊。但是你可以看得到，他们就是很会玩话术嘛。啊，那赖清德说，这个是中央核定的啊，然后南市府没有办法更改啊，我们只是执行而已啊。但是其实如果你回溯去看2013年的时候，赖清德在工程论坛上面讲很清楚啊。本案由我拍板决定，不会在没有完全不了解状况之下来做决定，所以其实就是他做决定。另外，其实我们看最近发生的事情啊，朱立伦这个万恶国民党的主席，对不对？他前阵子还做了一件事情，其实也蛮令我们惊讶的。铁路地下化其实不只是发生在台南，是吧？树林也有一个。那因为老百姓的反对，所以呢，他在7月的时候呢，他们就决定要退回这个树林的东宜岸，铁路东宜岸要采原轨的地下化。桃园也有一个类似案子，他们是高架化，然后呢，因为高架化要征收更多土地，所以他们要争取原轨的地下化。那其实他们已抗争很久，比我们还久。那也是在7月的时候，桃园县政府就决定要退回这个案子，去争取这个原轨的地下化。所以我们可以看得到，地方政府并不是全部都要听中央的啊，而且赖清德那么听国民党中央的这件事情也实在是太奇怪了吧，是吧？那更另外一个荒谬的事情，他说征收比征用更能够保护原地主的权益，
好、哦，这个我听完不知道怎么样回忆，只能打一个惊叹号，一个问号。那除此之外，还有其他更荒谬的。他说：“哎，自救会请来的学者专家，也都赞成要这些老百姓的房子要被拆啊。”他话只有讲到这个地方而已，因为没有错啦。好、哦，因为我们就是要追求征用嘛，所以我们愿意配合政府完成这个工程，然后先建你土地。其实，而且那个范围很小，像我家只有后院一点点会被拆到，那主建物只会碰到一点而已。所以，那征收98年征收是要把我整个家全部弄掉了。所以，那新人他就是会玩话术啊，啊、哦，时间有限，我可能要加速一点。OK， 有关于听证，他说这个案子已经核定啦、啊，哦，那所以听证程序依法无据，啊、哦，他没有办法更改他。那个就没有办法办听证会就对了，啊，但是实际上行政程序法就说了，他如果要办，他就可以办啊，但他却说，然后他话术上面就说，我依法无据，我没有办法办，是吗？他是没有办法办吗？其实他就是不想要办啊。哦，那我们可以看到唐龙很像要办全境听证啊 ，OK， 然后他还有更夸张，他栽赃我们要去拆别人的房子啊，他说我们因为我们在公厕嘛。他说：“这些老百姓不想要自己房子被拆，所以呢，去跟市政府讲说去拆新编的房子吧。他在栽赃我们，他在造成市民的对立。那这件事情是怎么来的？这个说来话，我简单讲一下。我们追求的其实基本上是原轨施作嘛，是吧？啊，里面要用到一个概念叫做临时轨的概念，对不对？好、哦，结果呢，市政府跟铁工局呢去编了另外一个计划，跟我们的主张完全不一样的，但是也是弄临时轨，他就把整个的铁路没有东移，但是往西移，好吧？啊，然后弄临时轨，然后呢，所以你往西移，当然会拆到西边的房子啊。然后他就开始在媒体方面放话，就说啊，你看这个就是临时轨方案，就是西移的，所以老百姓呢就是要去拆西边的房子 ，OK。完全张冠李戴啊！好，然后呢，他的 这些文件你在台市政府网页上现在还有哦，现在还可以看得到。你就把这个资料啊，你把它调出来看，你会发现它上面写的是59公尺。好、哦，他就说啊，你如果弄临时轨方案呢，你就会挤压到另外一侧，就是在火车站的，这是前站，火车站后站的马路，会让它剩下10公尺就对了。一方面，其实你挤压大概也就是施工的那3年。哦，那3、4年，另外一件事情根本就不是像他讲的说会挤压到啊，因为我们这些人不是政府说什么，就是全南乡刚开始的时候是啊，哈、哦，我们跟他玩了1年之后，我们就知道他讲的话全部都要去查了，所以呢，他跑出来的数据，我们就真的跑去量，弄雷射测距仪去量，然后呢，量出来就是68到72公尺，也就是说呢，其实他。那如果是68到72公尺，会不会缩减只剩10公尺？就不会了。所以也就是说，他提出来这个数据，其实根本就非常非常有问题的。那个，不好意思，三哥，刚刚他讲说要西移，那其实跟临时轨，其实你们都是一直主张东在东侧，对，在东侧，所以会征收到你们一点房，对对对对，那跟西没有关系，是没有关系的、啊，没有，他是把整个原轨啊。不是放在本来的铁路下面，而是在铁路的西边。那把铁路放在你们家那边当临没，他就是要这一张嘛。那临时轨仍然在他所编造的那个计划的东边，他是把整个路径又往西，因为他要去搬一个西移的来栽赃老百姓，说我们要去拆西侧的房子，知道？这是完全一个想象，一个创造，一个西移是假，是假的，全部为了栽赃而创造出来的一个计划。Okay. 那他只是，那他会提出的假设是说，好，我接受你，但是就是不，没有没有，他因为他栽赃老百姓说，你看你弄临时轨的方法，其实你会拆到别人，那一般老百姓不会搞那么清楚啊，是吧？我们今天有这个机会，也不见得可以讲得清楚，更何况这里面天啊，一大堆所谓的工程，什么东西的数据啊，什么东西的，对不对？然后老百姓的发声能力真的是很差的，我们在抗争的前面半年，事实上那个媒体几乎不报道。非常零星爆出来，可能也都是负面的，比如说很长期，甚至现在自由时报也是这样对待我们。很长期，这个自救会反南铁东移自救会是被简称为什么呢？反南铁自救会，是吧？
我们并不反蓝铁，我们反对的是东移。哦，我们需要强调一件事情。好，好，那这个是，那就教授出来讲话了。他说奇怪，为什么说会去那个火车出轨呢？那政府说外行话。老实讲，任何的对工程有一点点理解的人都会知道，这根本就是胡乱的，这理论是胡乱，但是非常有趣的。我们后来就再继续请那个蔡启忠蔡老师出来讲话，他就不是很愿意啊。好，那为什么呢？因为其实，就是有很多老师必须要跟政府打交道了。好，好，那我们这是另外一件事情啊，这个细节我就不讲，就是说，其实连这种地下道的剖面图，我们都给他查出来，都发现他的数据是假造的。哦，这多门路桥，我们就真的去量距离什么东西，我们发现他的说法也都是假造的。哦 ，OK， 那这是另外一个他说要铁路东移的理由。他说，哦，这样子我们马路可以宽一点。好，那为什么马路要宽一点呢？因为我那个台南啊，他说的了哈，他说台南在火车站前面北门路那个地方上下班时间会塞车。所以呢，我们要弄另外一条更宽的马路来帮助北门路的通车。那条马路就是今天我们铁路上面征收了环境之后，我们要做成的马路。好，啊，他画的图，他的理由是这样讲，所以是为了疏解交通嘛，打通那个火车站附近的南北交通嘛，哈。火车站就是这个地方 ，OK， 这是北边，这是南边。结果呢，他今天要搞的这条马路呢，是一个死巷。OK， 这是他的图，这不是我画的，是一个三四十公尺的死巷，也就是说，这个死巷公园道，他真的还种树了哈。这个公园道三四十公尺，这怎么疏解南北交通呢？但他就说这个可以疏解南北交通。那这个图呢，后来在今年的5月14号，我跟徐老师被丢出来的那个会议里面，他们又讨论这个图，因为我那被丢出来之前，我有提到这个图。我说这个荒谬啊！结果后来当，他不喜欢的人全部都不在现场之后呢，那个吴新修就是他们都发行长，他就特地回应了我这个说法。他说：“哦，这个图哦，以后我们可以再改啊。” OK， 所以呢，请委员还是支持让这个案子通过。就这样，他明明就是没有理由，他说以后我们可以再改。好。那原来屏东土地的政府，因为时间非常有限，所以我就大概讲一下。基本上它就变来变去了哈。那程序上面呢，其实要进行这个土地征收，基本上有新办事业的程序啊、环境影响评估啊、都市计划、土地征收，好。那这新办事业我们是完全不知道的。环境影响评估呢，它并没有评估居民会受到影响，所以我们也是不知道的。都市计划的变更，我们一直在质疑它，就是土地征收的必要性，它就完全不回应。我们写了100多封，甚至我写了10000多字的陈情书，我回过来一页公文而已，上面两句话，第一句话这是最佳方案，第二句话这是重大建设，已经决定不可变更。面对老百姓那么多的质疑 ，OK， 然后那个在仁德区的那个说明会里面。老百姓说，他们就宣布开会，然后老百姓呢就说这边吵啊，就说程序不正义啊，然后呢他又念了一段字，好文字，然后呢就说好，那今天就完成这个程序，宣布散会，然后官员就走人了，然后他们后来就把这次仁德区的第二场说明会就这样子结束了，好，那在去年的都市计划。以及今年就都市计划委员会的会议，他有让老百姓去发言。那在去年的时候，大家是要拿那个号码牌进去的。好，那个徐老师曾经写过一篇文章，就是那个100号的事情，有点像是探病，知道吧？然后呢，我们先被集中到一个地方，老百姓，或者是你可以说有点像是纳粹的那个准备把人毒死的那个感觉，所有老百姓先集中到一个房间。然后呢，叫号码，走过一个走廊，到另外一侧的一个小小会议室，还不是进去开会哦，先在那边等的。那个走廊两侧全部都是警察，
然后你就去小小的房间那边等，在等着另外一个会议室，那是真人人家开会的地方。那边的老百姓结束了之后，才有一个警察来跟你说：“哎，轮到你了，请你进去。”你进去的时候，你就是你的一家人，可能三个人在那个地方，其他全部都是官员啊，那些人，然后他们都在玩手机，他们根本就听你的话没有兴趣。然后主席跟你讲说，你只能讲三分钟。我那时候去年的时候，我就跟他讲说，我如果讲三分钟超过怎么办？他说我就会叫警察把你请出去。那我去年非常乖，我就真的只有讲三分钟。好，那今年又来一次，我就讲超过三分钟，我就真的被丢出去。OK， 那我被丢出去的时候，其实他们还附带的把徐老师丢出去。看到了司机啊。哦，好，那最后呢，那个值得讲的就是，这是今年，在两个礼拜前才发生的。OK， 因为他那个赖清德他现在不进议会嘛，是吧？然后呢，他就对外宣称说，哎，区里会议来监，可以来监督市长啊。所以他在东区的时候，他就办一个区里会议，我们就去参加那个区里会议。我们是里民，我还带了身份证，我是里民，我要参加区里会议。那是发生在一个公立的小学，我们在小学的门口就被挡下来了，就不进去了。然后呢，最后好不容易到里面去呢，结果他整个铁门拉下来。然后当天赖清德就宣布不开了，就这样。好，那但是另外一个面向，当这个家伙，这是督发局长吴新修，在对媒体上面讲的时候，他会怎么说吗？这一切都是完全公开透明，他会这样子说，就好像赖清德一直在讲说，我台南市是一个开放政府，他一直在强调这件事情一样。OK， 那。就那个这两年有一个新的插曲，就是赖清德呢，他就搞了一个方案叫做照顾宅，哦，那他基本上面就是在还没有完成这个土地征收程序之前，他现在限期要我们九月八号之前，叫这些受灾户去登记他那个照顾宅。OK， 首先你先登记，按如果要买商用的，就是那个什么店铺，因为我们里面有一些店家。你要买电，你要请一个切结书说你一定要被土地征收就对了。OK， 然后呢，接下来下一个阶段，你不管是住家还是店铺，你都要去抽签抽那个什么几楼几号那种东西。一抽完签，你要交10% 的定金，就好像你去买预售屋一样。但是你去买预售屋是什么？他盖好房子你就可以去买，对不对？这个不一样哦，这个是他盖好房子你不能去买，但是你 10% 的定金你在那个地方，对不对？什么时候你才能够去买？你的房子被拆了之后，你才能够去买。啊，老实讲，他规定那么多，就算没有这些规定，我们也没有兴趣了哈。但是我们可以看一下，他到底在这个照顾宅上面在玩什么游戏？这是他的土地面积其实还蛮大，5000多坪。好，然后呢，在那个地方的市场的土地均价，我真的去查实价登录，我真的把它查出来了。这是他卖掉的那个土地，这是实价登录。可以查得到的土地，在这个地方不方正，而且没有邻路的土地，每平25万，市政府把它标走，只有两家来投标，富力县是跟远雄 ，OK， 远雄其实他取得飞燕新村那个另外一个案子，那这个案子就是当初是拿走 ，OK， 他的得标价跟底标价差多少呢？差几趴？1% 神准。只有差1%而已，我都知道，真的很想知道他找谁算命的啊，可以算那么准。然后呢，他得标价是9.14万，跟这个25万其实是有一个相当大的一个市场价的，所以台南市政府贱卖这个土地至少赔了9亿多。OK， 好，那更不用说，老实讲，这个土地这个案子的土地征收是完全没有必要性。好，然后呢？那个，如果我们去买那照顾宅，好，我们假设我是假设，如果有一户他是建平是45坪，然后他去买了他的这个坪数，实际上面只能住30坪，而且呢，这些老人呢还要背负200万的贷款，也就是说，我们本来住市区住透天处，然后呢被搬到这个，其实那个这个照顾方案最靠近的那个公共交通设施是什么呢？你们猜看，是飞机。
对，因为他就在机场的对面，那附近没有公车，没有什么，你叫计程车也叫不到，所以那个附近最方便的交通工具就是坐飞机。好、哦，那在这样的状况下，这是一个非常荒凉、荒烟漫草的一个地方。他说，赖清德说，我们去买那个东西会赚钱，然后在为对媒体，如果你们去搜寻，你像你会发现有一些在那个什么 Mobile 01啊，还有一些那个 BBS 上面，就是这些人贪心，那赖斯南对他们那好，让他们可以去赚钱，他们还不要。哦，那实际上面，如果你真的去，就是做这个简单的那个，就是那个实价登录的一些估算的话，这个老百姓他被征收，之后呢，他大概会被剥削将近900万。所以照顾方案到底照顾了谁呢？总而言之，很赚钱。好、哦，他的照顾方案不是全部都拿来照顾老百姓哦，那一块土地的40%让建商可以自己去卖房子 ，OK， 好、哦，然后就贱卖土地 ，OK， 然后很荒谬啊，他的地坪取的价格比我们这边老百姓去买的建坪的价格还要低，一个是地坪，一个是建坪。好、oh, ，OK， 然后在这样的状况之下，其实你可以算出来，它的获利大概是158%，没有错。我们说建筑业它的获利都是很高的，但是我大概也是介于30%到50%之间，这是比较合理的。158，这是非常非常夸张的一个数字。好、oh, ，那这个我可能要明白一点。我们比较遗憾的是，其实我必须要讲一下心路历程，这沿路的老百姓因为出来谈，其实。大部分都是长期的民进党支持者，包含我爸爸，那个是小时候都带我拿手电筒去监票的。哇塞！好、哦，那我们家都一大堆什么《美丽岛》杂志啊、故事之类的。那个清大的那个独台案，不是为了一本书吗？嗯。哦，史明那个台湾的是，那个400名士，我家有那本书，而且是第一版的，那个文字是那种有点像日文简体字的那种。去打的，我有那本书。4.84的时候我在当兵，我爸爸赶快把那本书藏在那个柜子的下面。OK， 我们家是这种家庭，其实那附近的老百姓其实大部分都是如此。所以事情刚开始发生的时候，我们对于赖清德、对于民进党高度的相信、高度的期待，我们觉得他是被国民党骗的。所以呢，我们去找学者专家，希望让他能够了解这个状况。结果我们才发现，这个一路上面，我们才发现说，根本就是我们误会他了，他不是我们想象的那样子。那我比较遗憾的是，其实我不知道为什么民党要扯到这件事情。2013年11月，由民进党党团去提案，柯建铭提案通过那个仁德段的工程的预算，好、哦。那他的理由是什么呢？无任何民众反对，够瞎吧？他说因为没有老百姓反对，而且呢，台南市政府已经跟这些拆迁户进行沟通的事情呢，所以呢提案通过，啊，他就去找国民党去协商嘛。那国民党这完全没有人权概念的，对不对？所以当然就让他过了，所以他们就过了那个预算案。那在这2年过来，其实你就会发现，哦，这些。这是他们讲的话了，那这是叶宜津，他在上节目的时候，当我把他问到他不知道怎么回答的时候，他是只好说是我的资料都是市政府提供给我的，就是这样子，这是我们比较遗憾的一点了啊。OK， 那我很简单，因为我想留一些时间让大家讨论，就是那台南应该往哪里去呢？其实台南现在正在进行就是很大规模的土地开发，那其实基本上我觉得这跟台南的发展是违背的，因为台南这些文化其实大部分都是靠那个，我可以说庶民经济，那个什么传三代、传四代的那个小小家庭维持一个怎么样小吃啊，什么手工诸如之类的。但是我们可以看到，现在台南发生的就是那很大规模一片又一片的土地开发，然后大量引进连锁的商店，哦，外来的资本。那其实我觉得这是对台南的。我们刚才讲到的那些庶民经济、那个文化发展是有非常大的冲击的啦。其实你可以看得到，在台北东区这些土地昂贵的地方，有特色的店渐渐会不见，
那渐渐都是一些非常名贵的一些商业会在那个地方。那他们说台南要发展，所以盖了很多东西，包含现在 要开发一大片的那些，这是现在已经开发，这是南马梦时代，还有那个台糖的一个大卖场。我一个非假日的时候曾经去逛过，来这边了啦。因为其实台南没有那么多人去逛这种东西，因为而且台南人习惯上面就是在路边就进行消费，我不会有习惯什么要去爬一个楼梯啊，到坐个电梯要、啊、到几层的。所以从前已经有失败例子了，这是国华大楼，这是火车站前面。哦，其实你们到台南火车站前面看那个变大楼，这整天都是大部分都是荒废的。哦，但是明明有这样子的前提之在，但是这些政客还是很忙的做土地改发哈。那这边是我想到的几个，因为时间有限，所以我觉得我必须要结束了。这是，那我们就结束在这一页。好，这是我们的经验，就是政府给你的数据跟它的客观事实通常是，不会相等的哈。你他做出来有引述条法条，但是跟依法行政也没有什么关系。然后他通常都会找一些学者专家出来背书啦，然后就讲一些工程专业的问题。这跟公平、公正、有理也没有关系，你需要去检验他们的说法。那土地征收跟补偿安置是完全不相等的。哦，刚才老师已经需要征收你，我有必要条件啊、情啊等六个前提。那之前的进步学者，我觉得南铁这件事情比较让我们比较伤心难过的，就是有一些进步学者呢，当他进入政府机关去当官了之后，他的做法完全跟从前不一样。但是他在外面教书的时候，面对他学生的时候，他还是一副进步的样子。好，很多人可能有些人可能知道我在讲谁了哈。那这很明显，形象经济跟道德崇高这是不一样。绿色执政是不是已经跟黑金挂钩呢？还有都市计划是不是等于土地开发呢？事实上，我们这些官那个政客们是把都市计划当等同于土地开发的啦。那我们可以看到下一页，这是台南市都委会的名单，大部分都是有很多人都是从事土不动产经营开发的，这是就是他们都市计划的思维。然后呢，民意都很支持，比如说赖清德现在可能民意还是很高，但是就代表他做事情是保障民权的吗？其实是完全不一样。那在最近我们那个仁德区的案子啊，因为他签个关系，说那个地方签走，有些老百姓真的去签了同意书，去跟他进行议价。那老百姓的屈从跟心悦诚服是一样的，不一样。他们心里那个流血，不一样的是什么？因为真的，今天各位是比较心理强壮的人，所以你们会去关心社会议题，你们会觉得你们对这个社会有一定的改变他的能力。但是台湾很多老百姓觉得对抗政府是一个 mission impossible。他们很容易受到挫折，所以他们很容易投降。所以这也跟心悦诚服没关系。整个过程里面，赖清德一直在跟我们讲，我们在沟通你看他办的名目有过多说明会、公听会、听证，不是没有听证会，那个叫什么论坛，是吧？然后呢，办了一场又一场，然后还有去下拜访。他这所谓的沟通是真的沟通吗？完全不是沟通，因为他的沟通都是单方面的政策宣导。像吴思华跳水这样，非常非常像。只不过赖清德，你要承认赖清德与吴思华长得像人样。OK， 好，都没事。那我们一直在讲说，在这个年代，我们要打倒万恶国民党，对不对？但是其实，当我们去思考什么叫做国民党，实质上面在台湾扮演国民党的工作的人，可能远多于实体上面的那个国民党。OK， 好，那这个是我们一些过世的老人，这是我们的诉求，其实很简单，有鬼事做，办听证，然后呢，听证没那个争议没有解决之前呢，停止一切的程序。那因为现在有照顾方案的这件事情，我们就这个里面应该有贪污腐败的事情在里面。所以我已经按您检举了哈。那但问题是，这个土地已经这个住宅已经做下去了，所以我们觉得那单单就改成社会宅好了，社会住宅弄租的。OK， 我们这些人也不想要去
摊主他的那一栋房子。感谢各位宝贵的时间。好，那个因为今天时间已经剩不多哈，那我这样子好不好？有想要发言或者问问题的，先举手。刚刚这位大哥还有要表达吗？我觉得我可以会后咨询跟你讨论一下。我们项目不同了，我不便发表我的意见。好，那我请这位一样是台南来的大哥先讲。我先提供你一项数据，因为你刚刚提到了，就是说那个你们那个他要暗示你们的那个地方是在航空城那边吗？航空站，在航空站，就奇美旁边，奇美博物馆旁边，对对对。OK， 好，那我提供你一个数据，因为我有去那边问过，然后刚好就是富力的，我对富力的印象还不错啦，因为他们建还不错。那边他们有盖了新的房子，应该是那边建坪一坪是40万，对，所以真的是很严重的土地了。对，因为我觉得他如果一个建商获利这么多，就我的观点，你们是因为你们有损失，然后我觉得政府在就是市政府在平衡这个三方的关系的状况下，我觉得应该富力不能独占这么多的利益。假设真的他这次的征收，我先说假设有必要性的话，其实他都可以付钱让你们免费得到一栋房子。这是我的观点。那另外一个你刚刚提到的一个部分，就是说那个吸引的部分，其实我觉得这是一个议题啊，这是一个议题啊。为什么一定只能东移？当然东移我知道，因为我在那边，我是台南人，我知道那边有一条路。可是权力来讲，为什么一定是征你们这边？为什么征了路之后不是往西边征？其实我们的诉求是完全根本就没有必要。对对，我知道，我只是说这个也是另外一个议题。但我知道在法律的诉讼，因为我也正在经历一些法律诉讼。当然，法律诉讼上就是单纯，就是也回应他的，就是说，因为你用又越变得越复杂，焦点就模糊掉了。这我了解，就是说。我也很感谢，就是说你跟我的。但是你这个数据我倒觉得很奇怪，你说一坪40万，那就表示他们得到40万的补偿，没有，不是这样的，不是。那可不可以让你解释很清楚？因为我这个转走，他刚刚因为他的数据是10万， okay， 你的数据是10万。他刚讲说市政府把那边的地每坪9万多卖给富力，对，富力在那边盖了房子之后，一建坪。它大概是3层楼，建坪一坪是40万，所以它一个地坪就是120万。你了解这个差多少？我了解。我说那他们得到的多少呢？他另外一个人在卖出去，他就是有一坪40万在卖。他们得到的是多少？他们要我没有要得到，你要花钱，我完全不要得到。OK， 那是他的说法，那其实就是说。其实他们都在老讲说，你说一坪40万，我讲一个故事啊，我有一个小学同学是做房地产在台南，那我就跟他抱怨，台南房地产那么贵，那到底真的台南人怎么可能买得起？因为我想象中应该不是这个样子的。他说其实现在的土地，很多都是卖给外资，外资其实是中国那边过来的，然后呢，那个房屋署其实不大会跌价，他们是控制每一次。卖出去的数量，所以你说富力在那边，我知道那个地方啊，那我很难想象那个地方会卖40万的。OK， 我这是他宣称的，我们祝他们好运。我们这样好不好？就是让那个，因为没有几位要那个，就是他们让他们都先一一表达完，然后我们再请讲者来。OK， 一次回应这样可能比较快。那刚刚还有，不然少成先讲。不好意思，就是最近有在写这边的方面报告，然后就想问，就是说，因为我在那个看都市计划书的时候，他们里面有经很多，就是都市计划书里面就有提到他要区段征收哪块土地，然后他后面就有写可能性，也就是说他的
付出的成本要多少，然后政府有没有那笔钱。然后接下来我又看到那个土地征收条例有一个土地征收的那个评估书，然后我就想说，因为前面的都市计划的是要丢到内政部都委会去审，然后后面那个好像要丢到那个内政部的那个土地征收小组去审，那这两个好像是在都在内政部里面，我想说会不会在审理上面会不会有一些问题在？谢谢。两个问题，快速的问一下，一个就是说，那个你刚刚讲说那个你们居民这边其实不会买那个东西，但是政府应该是蛮常用那种灯化的，是吧？就是你比如说因为可能就有些松动了，就会买。我不晓得有没有这种状况，还是你们真的很团结，全部都会用？这个等一下要回答一下。那另外一个问题就是，因为前一阵子有。就在台中那个人权文化协会有参加的时候，那你们也有来这样子。那蔡英文的回答，因为关系到明年2016的事情，那蔡英文的回答其实是很，他是打得很保守牌这样子。那就是照这种选举的考量，我们不可能，因为不要说我们，我不可能会投洪秀柱，但是你要投这个，在投票上面，蔡英文这样的态度，我也很难投下去。如果站在你的角度来看的话，那这样的情况，对，再说明一下。我想，我讲一下我今天了解到的东西，因为原本是完全不了解的东西。那我现在看到的内容的话，我不晓得他是不是这样，我叙述一下哦。他是不是可能台南市长他挟持了高明义哦，很好的良好的亲切形象，做了一些可能独立哦特定建商的事情这样子，因为他原本你刚刚看到的图片上，原本他的84年的那些可能铁路的一些计划案是没有问题的嘛，对不对？可他反而要做一些其他很有问题的部分，去征收原来旁边的那边著名的土地这样子，所以在整个我看下来的话，我觉得最大的问题就是资讯差的不对等，就是我们像我是一个年轻人我在看这个时候，其实我觉得我蛮吃力的。可是，在那边的大部分都是一些可能是没有发声能力的老人家。那我们这些做研究出来的学者们，他们就把它找出来，才有办法去发声。可是我们的力道确实很薄弱这样子。那我们应该可能要找出最好的办法，就是说如何让我们的发声更有那个力道。可能像刚刚上政论节目之类的，可是可能不知道有更好的办法，可能是我们要找出的答案吧。但是这个真的其实是有点那个很困难，对不对？是资讯非常非常不对等的一个东西。这个很多一些，比如说法条上，宪法应该是人权最基本的保障，而所有现在市政府、包含中央政府他们的提出的新的法律，应该优于宪法，否则是不得低于宪法的对人民的保障上才对。因为你就像刚刚那个通理的问题，跟那个先生有20分钟。对，因为一开始老师可能没有明讲说他可能要独立某些特定建商，你只是要政府讲出正确的答案，为什么要这样做而已。可是到后面我才慢慢了解说，原来他有独立特定建商的可能性，我是到后面才了解这样，这是我的感想。好，谢谢各位。好，那我们就请两位讲者，我先请徐老师。刚刚问到一个问题。非常的关键，因为我们现在陈老师也有提得到，一个土地征收走到最后面，他总共经过4个计划。第一个计划大概就是事业兴办计划，那事业兴办计划比如说交通部铁工局提出这个计划，事业计划。第二个计划就是环评环境保护计划，第二个，第三个大概就是都市计划。第四个，最后一个就是土地征收计划，大概是要走，其实这个不是只是一个计划，这必须4个计划一个这么下来，他们这个案子现在是走到都市计划，都市计划，那环评计划现在也在最高行政法院还在诉讼判决，大概的情况是这样，那你刚刚问的就是第三个跟第四个，都市计划的审查。还有土地征收审议小组的审查，
上。那我们现在是把它分开的，都市计划省都市计划的，土地征收省土地征收的。但是很关键，在都市计划审查的时候，它就会有一个附带决议，然后呢，要求你用一般征收、区段征收或者市地筹划来作为你的开发方式。OK， 所以很关键的，大家特别注意。我刚刚提到，我们一般都把问题摆在土地征收，其实更关键的就是在都市计划这个阶段，因为都市计划的阶段，它就已经给你用附带决议的方式，要求你要用什么样的方式，用征收的方式来进行土地的开发，好吧？所以这是很关键的。所以我刚才讲的都市计划有权无责。好，为什么？因为最后，因为都市计划它不是一个行政处分，很重要哈，很关键。我本来今天要跟各位谈都市计划，它到底行政处分还是法规命令？好，这个是很复杂的。但一般而言，为什么台南市都市计划它叫做通盘检讨第一阶段？为什么用通盘检讨？因为通盘检讨它是个法规命令，它不是个行政处分。那这个意义是什么？你人民根本不能够提异议 ，OK， 根本没有救济的途径。用通盘检讨就是如同法令一样，我一颁布你就必须遵守，你不能告我，你也不能诉愿，你懂不懂？我们现在都市计划是这么专制，各位要特别注意哦。我们都市计划是这么专制哦，它仍然把它停留在是法规命令，而不是行政处分。哦，那学术界已经很多批评要求要改，但是还没有改，为什么？因为他这样他可以遂行他的目的，所以他就在都市计划阶段就用附带决议的方式做这个决议。所以土地征收审议小组，以前叫土地征收审议委员会，基本上都只是形式审查。我要跟各位讲哈，土地征收审议现在叫土地征收审议小组，现在比较能够发挥一点点的一个功用。但以前都是尊重都市计划的决定，认为都市计划的审议已经有通过我刚跟各位讲那个六项那个要件，啊，他认为都市计划已经审查了这些要件，所以到土地征收审议小组的时候，我只做形式的审查，而没有做实质的审查。他两个会长期还是这么在配合。好，我把这个狮子装跟各位分享，所以我们土地征收会那么腐烂，跟这个也有关系。好，那现在我们就要求那个土地征收审议小组，你必须进行实质的审查，这变得很关键。好，所以桃园工程现在土地征收就要做实质的审查。好，你不能够再完全听命于都市计划委员会的一个决议。那都市计划委员会他会怎么？哎，这个行政处分不是我做的。因为土地征收的行政处分是土地征收审议小组，是内政部做的，所以我告是告谁？是告内政部，啊，而且是土地征收啊，那被谁被调到法庭？是土地征收审议小组的委员被调到法庭，而他不会调都市计划委员会的委员到法庭，可以懂意思吗？啊，都市计划不是个行政处分，它只有讯行变更那才是个行政处分，27条那才是行政处分，26条它不是个行政。所以这是一个很严重的问题，未来我们必须要把它解决。我都解得清楚了，清楚了。我很快回应三个问题。第一个问题，政府弄怎么样帮忙分化老百姓？哈，很多老板，你如果信什么宗教，天主教，他会弄天主教的力量；信基督教，弄基督教的力量；你信庙，你拜庙，他弄庙的力量，就这样，真的。然后呢，像是我，他还会碰运用到比如说，台湾做社会运动的力量，在台南，好，然后呢，或者是某一个同学，其实是医生背景 ，OK， 那他就可以动用到他的力量。那个我好久没有联络了，就动用到力量，这个算是利用。然后甚至呢，威胁的话，他会，比如说你在哪个地方上班，对不对？他会去找你的老板。叫你的老板去跟你讲的说，你再继续从事抗争，你很工作不保。OK， 然后甚至呢，你如果开店的话，他会叫你们经销。我现在讲的都是台南市铁路地下化真实发生的例子哦，我不是在想象。你如果开店，你开一个什么装表店，
你中午要去抗争，对不对？他早上就派两个警察去你的店铺蹲点，就这样。这个听起来像是一个民主国家吗？事实上，我碰到这件事情，我觉得台湾真的还没有解决，完全没有解决。好，我很快的，先对，我担心的是，就是这样子用蹲到，对，你们蹲到完之后还有声音吗 ？OK。你这个问题，我留在跟第三个问题，就是这个运动到底要求胜，那胜到底是什么定义的问题？好，哎，好，第二个就是，没有了，可以帮我开我的档案的最后一页？那我再回到第三个问题，老实讲，你说这种运动会不会成功呢？没有人知道会不会成功的。赖清，我举一个小故事，赖清的前一阵子端午节的时候到我家来。他说，他就到我家来跟我妈讲，就说：“你看看人家大埔张生文先生死了，他就要被拆了。哦，徐老师变英雄，他的你知道很恶劣的。然后呢，张家呢变成悲剧英雄。哦，没有错，留着好面孔。但是呢，你们真的要这样的结果吗？耐心的到我家里面来讲这种话。好，哦，那我是怎么回应他的呢？老实讲，我们说，如何才能够增加自己的发声？我觉得我们已经想尽办法让自己发声，但是有时候人家媒体都不报，然后就是人家不注意，这个你也不能干嘛。所以呢，我的心态已经从刚开始的时候，我是很容易生气的。我现在其实比较了哈，能够平常心以对。也就是说，其实我现在心态是这样，我那一天就告诉耐心的，然后说，我定义的成功并不见得就是要保护这个家。我定义的成功，我觉得像是大埔那样子案子，他们就算成功了，因为他们给刘正宏一个非常非常的大的教训，让其他的政治人物知道，如果像刘正宏这样乱搞的话，他们要付出同等的代价。刘正宏变成狗熊，他的政治前途完了。今天你耐心的你来做这件事情，我要你付出同样的代价。如果我可以达到这个目的，我就成功了，不管我家有没有被拆掉，土地有没有被征收，这是我现在的心态。哦，那如果换这个角度来看，你说啊，我们一群人，有些人被分化怎么样子，那会不会对大家士气造成打击？我知道，这就是一个胜负的问题嘛，这是胜负的问题嘛。好，那一天耐心的到我家里面来，还讲了一句话，他抱怨，他跟我抱怨说，恁是安怎训练恁遐的老人，让伊。好，市政府去那些市政府人，包括那些人去找，你知道，如果你有去沿线那去看的话，我们那边都是那种七八十岁的老人啊。他去找那些七八十岁的老人拜访的时候，赖清德说那些老人都跟他谈土地征收必要性。所以呢，他说你是怎么混的，你能到被谁？所以在网络上面有很多人说我骗老人。说我骗我，连我妈妈都骗我，瞒骗我妈妈，我瞒骗这些老人说那个土地要那个，其实房子还是会被拆掉，诸如此类。但是我跟你真的不要，政客很容易轻视人民，但是真的不要轻视老人。我们那些老人其实他本来就很有定见的，你去跟他聊过一些，他们年纪大了，但是其实他们本来就有很有自己的看法，他们本来就知道这个土地这时候是没有必要性的。OK， 所以当戴清德去跟他们，他当然就，大家也听过徐老师讲了一番话，所以那个名词也许更精确，叫做土地征收必要性，就这样子。不知道有没有回答到你的问题？有吗？不知道说有谁问题还没有问题？其实我没有什么问题，我只是想要哦，最后一句，最后一个那个有关于蔡英文的那个问题，对不对？老蒋，我真的很想要回应那个这个问题哈。那其实我们从台湾主权的角度来看，其实我觉得这跟政党轮替关系不大。我觉得重点是在于台湾的政商关系能不能被打破。其实我们现在看到的状况就是这样子嘛，中国他们有他们的政商关系，对不对？因为他们那个地方太子党掌握经济，然后呢，台湾的商人又想要跟中国的商人合作，然后他现在状况是前面两者都不是我们有能力去打破的。
我们唯一能够控制的就是不要让台湾的政商关系挂钩，因为你只要让台湾政商关系挂钩，其实你的中国的影响力、中国的政策、中国的资本就会灌到台湾来。这就是现在其实我们在台湾的房地产各方面的经济政策，我们已经看到的状况。所以重点真的不是什么你要不要选蔡英文。因为就算你不选他，我相信他也会当选的哈。那重点是在于，他就算当选之后，我们怎么样子努力去打破台湾政跟商之间的勾结，这才是真正保住台湾主权的一个方法。谢谢。好，那那个时间的关系哈，我最后。补充一点啊，就是因为今天刚刚那个淑慧有讲啊，今天那个我们几位哲武志工会想要来促成这一场的分享，最主要是六月份那个参会发生的一些状况。好，那我个人其实也是从那时候才开始很认真的去恶补了一下南铁东移的这个争议到底在哪里。那我在这边要跟各位补充一个，就是。刚刚徐老师跟志晓老师都有提到，就是听证会，因为我发现这个在跟很多朋友沟通的时候，发现很多人把这个东西都有点混了。听证会这个东西是这样子，其实在大家可能以往最常听到的听证是美国政府的那套系统，大家可能知道说我们台湾的国会或者说立法院，立法委员是有对行政部门的施政，他是有调阅权，但是没有调查权。就是说他想要看什么资料，行政部门有义务要提供，但是他不能去直接跟行政部门说你这样做是错的。那美国的听证制度，它基本上就是一个准司法制度，它就是说美国的国会可以直接跟行政部门。他开一个类似那个法庭审判的一个类似的过程，然后借由那个过程来断定说行政部门这样做是错的，这个是美国的听证制度。那我们台湾是这样子，现在大家比较容易混淆的有三个名词，一个叫说明会，一个叫公听会，再来是听证会。台湾的听证会跟美国的听证制度有点不一样，我等一下解释。说明会很简单，顾名思义就是它是单方面的，就是志晓老师刚刚一直在讲的，它是行政官员单方面跟你讲说，我现在要干嘛干嘛，你们反对跟这个没关系，我只是跟你们说明而已，反对 我不想管你们，你们反对你们的，我就是要做，这个叫说明会。那公听会一般是民意代表、民意机关，它可以召开。那但是他没有绝对的约束力。民意机关或者是民意代表，他发现某些公共事务有争议的时候，他可以开一个叫做公听会，那他可以请在这个事件里面正反双方跟这个事件里面的正反双方都没有利害关系的专家学者，三方的人来表达他们各自的意见，然后。可以归纳出一个结论，但是这个结论只供行政部门参考，它没有很强的约束力。那最后一个是台湾版本的听证会，这个法源刚刚志晓老师有点到其中一个，就是行政程序法。那在我们这个土地征收的相关争议里面，是在土地征收条例的第十条。那台湾的听证基本上。它也是一个准司法程序，它跟美国的听证制度最大的差别是，它是由行政部门来召开。好，比如说现在这些反对南铁东移的这些民众，他们对上的是台南市政府的都市计划部门。那台南市政府的在上位的机关就是内政部了。内政部发现说，这个两方有争议。那内政部他可以以一个更高层级的机关，他来开一个听证。好，那这个听证就是等于是一个准司法程序，它就是会像法院开庭一样。好，
正反两方陈述，然后正反两方有需要提什么证据，好给这个主持的机关来看，然后甚至他要传什么证人，主持的这个召开听证的这个机关有义务要去传这些证人来，好，然后最后双方还可以交互诘问，就像法院在开庭一样，这个是台湾版的听证会，好，结果我们的土地征收进行这么久，现在才有第一个，而且还不是已经召开，是即将要召开而已的听证会啊。其实，所以说到最后，其实大家觉得这些反南铁东移的这些居民们，他们的诉求应该是很合理的，很公道。他只是希望说，这个明明有法源的东西，好，可以回去再仔细确认一下。我刚刚讲的《土地征收条例》第十条，好，主管机关是有权利，他都是用得召开，得召开意思就是说，他决定要不要召开。好，所以我想这个大概是这样子。我问一下，刚刚讲说美国他有调阅权，但是没调查权，那台湾？没有，是反过来，美国是有调查权，他的听证就是一个准司法程序，他就是在调查。哎，而是台湾的立法部门现在是有调阅权，没有调查权。台湾的对行政部门的准司法权，现在还在监察院，现在是归属于监察院的职权，是这样子。好，那不好意思，我最后又插了这段话，现在时间已经 delay 比较久了，如果大家还有什么其他意见要交流，等一下可以留下来。好，那我把麦克风。那我们今天活动则会先到这边告一段落，那待会大家有什么问题还是可以请教两位老师哦。那我在结束之前先预告一下我们下礼拜哦，那因为上礼拜哦那个我们哲武因为台风的关系，所以就是暂停了一个礼拜，那所以原定上礼拜要谈的那个主题呢，我们延到下礼拜，下礼拜六会办哲学飞行，下礼拜六的下午3点到5点，在另外一个地方想想人文空间，我们会在那边有哲学飞行秀。那举办的是我们上个礼拜原定的哲舞的活动。那下个礼拜的哲舞呢，晚上7点半一样在这边。那我们要讨论是，社会工作的国际直接服务，那是有这个家福基金会的一个吉尔吉斯的社工，他是吉尔吉斯人，然后会来做一些分享。那欢迎大家下礼拜五啊，同一个时间，晚上7点半。啊，你如果对于这个社会工作的国际服务有兴趣的话，可以来这里听听看。然后下礼拜六的下午3点要讨论有关于台中市的这个中区的这个再生的议题，也是跟土地会或者一些发展问题会相关。好，然后我们讨论到说如何用审议的方式来进行有关于中区的一个文化的再生这样子。那所以是下礼拜六的下午3点再想想，欢迎大家有空可以来。那我们再次感谢他们三位啊，为我们带来精彩的一个分享。谢谢。那我们先进行到这边，谢谢大家。请大家帮我们收一下那个折叠，好，谢谢。